哎，绿灯了。你先停下，你先停下。先把你车停进来了。停你的车嘞！你跟在他后面，把我带着。哎，等等啊，手机啊，手机放过。好。哎，怎么用手？怎么用啊？哎，哦，可以。右转，哎，你是，靠在你后面，我慢慢骑，慢慢骑，慢慢跟。哎，你这直接真的好稳哦，我好喜欢这种感觉哦。哎，你骑太快，你骑太快，他太慢了。停一下，你停一下，他那个，他停，他被红绿灯挡，他那个，对。我的。我不怕吗？跟着他后面骑走。
你在这边红绿灯吗？好，你等他一下，他不然他们那个。昨天感不太好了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不然我跟你挥手的是谁？是啊，是啊。你骑得太慢了，他们速度只有二三十而已啊。太慢了。你是有带红绿灯吗？对，你车子慢慢骑的，对你前移会震动很大。你会不会怕震？会不会震坏呀？哦，算了，没有，他没倒着。对，被内装了。他们过面红绿灯，哦，没事。好，但我过不了，我过不了。我刚骑太慢的，没关系，你要等一下。哎，对，我现在只有骑你后头，突然间好轻盈哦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知道，我是有慢慢骑啊。你是说包含改装八万的吗？
着方向灯哦。哎，方向灯，它的。震动太大了吧，好不舒服。我烧这个烧法，哎，你慢一点，慢一点，太快了。